我无想要去争取一个我根本都得不到的感情，等到来失去两个我上好的朋友。希望恁阁会当把我当作是好朋友。这是咱的厝，阁有我一段时间，我会打拼，我一定会让你过好日子的。你敢有打算要搬回来，跟我做伙生活？每礼拜到拜五暗时八点，台视生生世世。